茄野菜意大利面，做3星炒饭。哎，那来3份。哎，就3份，3份就3份。哎，你们要喝些什么？哎，冰红茶怎么样？红茶。哎，冰的还有什么？哎，冰的还有珍珠奶茶、珍珠奶茶、淡莓乌龙茶、柠檬茶、珍珠红茶拿铁啊。还有。哎，听说你们的豆浆是招牌哎。豆浆啊，每碗新鲜好吃，绝对浓醇，力争内行。这么猛，还是来3杯红茶好。6杯哦。我马上为您准备。哎，你们不觉得他很眼熟吗？对啊，好像是我们班哪一个默默无名的人吧？对。嘿，这3个兔崽子又被我遇见了。哎，这是有这罐神奇毒药，超神奇，超有毒，绝对让它一泻千里，一路无法的。客官，你们身体好了？哎，你有小牌耶！哎，老师也要吃了。老师，你不要再吃了，你每次在讲台上走路，那粉笔灰都会这样。拜拜啦，好饱。吃饱回去了，走啊。我的肚子快我的大肠跟小肠颠倒了，我的小肠变大肠，大肠变小肠了。我想大便，我吐了。我想大便，我吐了。我想大便，我吐了。超特点哦，小肠变成